这趟 Sedona 我拍到了我的人生照，跟你们分享这次爬的2个超值得的 trail。第一个是 Devil's Bridge， 早上8点的 Sedona 冷得不行，到达终点有好几条路可以选，我走的是最短的那一条，一条越野车能够走的碎石路。大概1小时后，那座岩桥终于出现在我眼前，旁边有一条拍照的队伍，每个人都在等上去拍照。轮到我的时候，我整个人超紧张，因为我有惧高症，脚底已经麻掉了。但我想说，来都来了，不勇敢一下不行吧？所以我深呼吸，硬着头皮坐下去拍。超可怕，我走了2次，这超可怕的耶，这巨高绝对不行哎。结果照片出来，真的美到我自己都傻眼。第二个是 Subway Cave， 隔天我们一样早8出发，直接从 Enchantment Resort 的私人步道走进去。如果不是住这里，要多走1个小时，真的差很多。前面都很轻松，直到最后那一段超级陡，完全没有地方可以踩，我整个双手并用，用爬的上去。我觉得这个比昨天难多了，这个，我现在真的超斜的，我坐在这里超斜，超难哎。但当我爬进洞口那一刻，我真的懂为什么大家都说 Subway Cave 必来。光线、角度，整个洞穴的形状美得像电影场景一样。这2个地方真的都很值得，辛苦是真的，美也是真的。如果有一天你也来到 Sedona， 一定要把早晨留给这2条 trail。要怎么下去？看那个下去的路。